好，大家早安，我们来关心哦，这是相隔15年再有10月台强势扣关台湾陆地的部分。那么呢，台风的范围现在逐渐的扩大，而且预计是全台都有感的。因为小犬的路径呢，它在过去的这个时间来说，还有稍微的偏北，那路径的范围也是往北来扩增哦。目前涵盖了13个县市，其中呢又以花东跟屏东的恒春冲击是最大的。那目前中心位置呢是在鹅銮鼻东方310公里处的海面上，每小时12公里往西来前进。那近中心的最大风速目前呢同样是来到14级风，瞬间最大阵风也有16级，气体风的平均暴风半径是250公里，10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是90公里。那刚刚说到了，好，路径范围呢是在往北扩增，包括在苗栗以南、南投还有宜花东地区以及恒春半岛都是在路径的范围，总共有13个县市。海警的部分呢，包括在台湾东北部的海面、巴士海峡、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如果呢在这个地方航行作业的船只，你务必要严加来戒备。预估这个暴风圈呢，在上午8点左右就会碰触到台东的陆地的部分。那我们紧接着呢，我们从路径图来看到，其实呢，这个小犬台风昨天深夜90度甩尾的往西来移动，那它南北摆荡的程度就会影响它中心登陆点的位置。预计今天上午暴风圈触陆，那在明天清晨，中心就有机会从台东的这个南边到恒春的交界这一带来登陆，走势大致是已经底定的，只剩下一些些微的调整，之后就会逐渐来远离台湾。因此，从今天开始到周五的上半天，都会是小犬最接近台湾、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另外，专家也是仅在明天的清晨前后，南台湾有进台风中心强风的可能，所以呢，一旦侦测到了风力达到12级以上，那么气象署就会来发布国家级的强风灾防告的这个警报了。好，我们从卫星云图呢，我们来看到的是，现在呢看到它的台风眼其实越来越清晰，那么目前呢持续的朝西来移动，有机会再增强，而台东呢到恒春半岛这个地方，有可能会因为台风眼墙的碾过，好带来破坏性的强风，务必要多加的留意。而今天呢，这个降雨的部分呢，除了北部跟东北部会降雨的情况比较持续之外，花东还有恒春半岛呢，从现在清晨开始已经逐渐的增大，雨势越晚越明显。那么其他地方白天降雨可能还不觉得很明显，但是呢，到了晚上之后，南部地区、中部山区的雨势就会变明显了。主要留意的是在东半部恒春半岛可能会有局部豪雨或是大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发生。那么北部、南部还有中部的山区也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另外呢，气温方面，因为各地都是云量偏多，而且下雨的。好，所以天气来说感觉没有这么热，高温大约在28到30度，唯独金门受到了台风外围沉降作用的影响，有机会飙到36度的高温。那么提醒大家，现在随着台风接近风浪也是逐渐的增强，包括呢在北海岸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都可能会有5米以上的浪高，尤其要提醒的是在外岛的部分，好，兰屿、绿岛以及台东跟恒春半岛东南部的这个海面都有可能会出现8米以上的浪高。另外呢，好，沿海的风浪，这个风的部分也是非常的强劲的。东南部恒春半岛也可能刮起12级以上的强阵风。那么至于在桃园以南的空旷地区，还有包括澎湖、金门、马祖，也可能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好，我们从雷达回波图，我们更清楚的看到。现在呢，台风目前已经慢慢的靠近我们，紧接着呢就要从台东东南部的这一带来登陆。那么现在呢，看到好，刚刚说了，眼墙现在逐渐变得更加的清晰，那雨带也逐渐的带进来。好，今天包括呢在东部。这个东北部地区、北部也都会有一些明显的降雨，那么最首当其冲的就是在花东地区还有恒春半岛，都要留意可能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发生。那么气象局好就针对了8个县市发布了豪雨大雨特报。首先看到的是豪雨的部分呢，包括在新北市的山区、宜兰县山区，还有的就是花东地区以及屏东的部分山区、恒春半岛都会下起豪雨。那么大雨的县市包括在基隆北海
海岸、台北市的山区，还有桃园市的山区都会下起大雨。好，我们帮大家重点整理一下整个台风影响的时程。今明2天呢，就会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那全台都要来严防强风豪雨。今天的部分来看到的是呢，在东半部还有北部来说呢，雨势都会比较偏大的，尤其越晚越明显。那么到了晚间，花东跟恒春来说，风雨是最剧烈的。而到了明天周四呢，南部跟澎湖来说也是风强雨大的，东部地区当然还是持续的下起豪雨。那么呢，可以看到东半部来说都会是紫一片的，各地的风势还是非常的强劲，都有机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至于到了周五，台风逐渐的远离，但是提醒大家还是要来慎防阵风跟豪雨出现的，影响的程度有稍微的趋缓。预计呢，在周五会来解除陆上台风警报，那一直要到周6才会解除海上台风警报。好，最后几件事情来提醒大家的是，从今天开始，东部还有恒春半岛来说，都务必要严防豪雨。那尤其呢，今天在台南以北是适逢大潮，所以要提醒在沿海低洼地区可能会因为排水不良造成的积淹水，甚至出现了海水倒灌。同时，现在呢风浪开始增强，东南部的海域有机会掀起8米浪高。那么各地沿海空旷地区也可能会刮起9到12级的阵风，提醒大家，好，这段期间千万不要到海边去观浪活动了。以上是这里最新的台风动态，提供给大家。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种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